下雪了。这里以前老贴着你的照片，参加什么比赛拿什么奖之类的。哎，我在林姐家跟你说的那些话你还记得吗？我说以后你会成为一个很厉害的航天科学家，到时候作为你的同学，我非常光荣。记得。但其实不是这样的。嗯？不是作为你的同学啊。那什么？其实从以前起，我就有一些奇奇怪怪的幻想。我说出来你不准笑我。我就幻想很久很久以后，学校校庆，你作为一个很厉害的航天科学家，被邀请来学校，然后我就陪同。所以，于老师，你要努力，我对你是有要求的。晶晶，我觉得有时候，你看我大概有些盲目。以前在高中里，我也自负聪明，出去了才知道，什么叫天地广阔，自己的渺小。我没有自己想的那么天才，智商也远达不到第一梯队。你说的第一梯队是指？钱学森、克罗廖夫、冯卡门。哦，没事，你继续。但我会努力的，我想我可以。我发现你有成为 BDS 的趋势。BDS 是什么？自己百度。你还敢跟我说这种话？要关门了。你越过星海，携着光而来，我心若尘埃。谢谢大爷。爱别出心裁，烟火被星辰。是那个，我就是那个，谢谢大爷放我们进来，生日快乐，我们走了。星空生日快乐，四好，回来看看啊。翻涌深海，烟花也想要给星辰未来，只要你在。烟花也怕盛开，看着你眼里光暗了下来，每一秒都期待，可以不顾一切和你一起奔赴未来。我爸妈应该在打电话，你就送到这里吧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晚安。如果我暂时的向父母隐瞒我们的关系，你应该没有什么意见吧？不然老被问来问去挺麻烦的。暂时是多久？直到有人爆料，我觉得这样应该会让他们惊喜一下。我们父母可能不会觉得。那我明天送你回上海，用什么身份？老同学。你爸妈会信？那你
你要是平平无奇突然出现的话，他们肯定会怀疑啊。那我就提前编一个故事好了。我想想啊，我就说明天司机来不了，然后我自己要开车回上海。你有驾照啊？我当然有，我会开车啊。哎，你别打岔，反正我爸妈呢，他们肯定不会同意让我一个人开车回上海。那个时候我就恰巧看到高中班级群里发来说有人要回上海，顺便可以带上我。经过我这么多铺垫，我爸妈肯定就不会怀疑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你这什么表情啊？没什么，就是忽然想起你骗我去修净化器。我们乔小姐不仅是个演员，居然还有即兴编剧的能力。作为下半辈子和你在一起时间最多的人，我觉得我得有个心理准备。你还挺不情愿的。怎么会？那我要好好努力一下，不能让你白白准备。也不用太努力。你怕啦？怕倒也不至于。你试试看。Hello， 你们私奔的开心吗？半个多小时了，还没到家呀？你把佩佩送到家了吗？到家了吗？我到家啦。刚到。不啊，到了一会儿了，被老公抓住盘问送我回家的是什么人，你们班级还有这么帅的同学之类的。唉，被老公紧张的女人就是比较累。哦，1月，于途呢？于途还没到？不会啊，我家到他家出租车应该几分钟就到了。我问问他。我一会儿打电话给你，再跟我妈做思想汇报。思想汇报。好。汇报完了。晶晶，睡了吗？晚安。早安。吵醒我了。你还没起床啊？
以前9点我都到你家了。过年了，我还不能多睡一会儿呀？我的错，以后我知道了。你昨天跟你妈妈说你的思想汇报是什么呀？就是我妈追问我，年初一跑去上海，还有昨晚见的人都是谁。可是啊，某个人不肯告诉家长，我只能说是某个漂亮的姑娘，而且我还没追上。你好像给我塑造了一个不太好的形象啊，就是那种又不答应又不拒绝的。你妈妈对我的印象一定会变差。哎呦，是我考虑不周了。要不这样，下次告诉她，年初一和昨晚见的人我没追上，乔老师是我的新对象。那我多没面子呀！开玩笑的，别担心这个。我没担心，我反正很讨老人家喜欢，他看见我就会喜欢。还困吗？要不要继续睡会儿？我一会儿去楼下扫雪。扫雪？是啊，我们这个小区比较老了，也没有正规的物业。我把门前道路清理一下，方便大家走路。那好吧，那我再多睡一会儿。忽然叹什么气啊？没什么，就是在想，什么时候能去你家扫雪。我要睡觉了，别吵醒我了。乖。昨天两麻将打到几点还没起床？记性真好。这位同学，我想问个路。我听说宜兴有一家很好吃的豆腐花店，我不知道怎么走，我饿了。同学，我只是问个路啊，你这么抱我不太好吧？不是说要补觉吗？还不是你把我吵醒了。我起来以后看到我爸妈都没起床，我都快饿死了。这么可怜啊？你怎么不问我怎么知道你住在这儿啊？走，我带你吃早饭。于途啊，你
姨婆打电话说一会儿要过来吃饭，你去。你妈？糟糕了，被抓了。于途啊，这是妈，这是我的。阿姨新年快乐！我是一图的女朋友，我叫乔晶晶。女朋友。乔晶晶，阿姨是这样的，我跟于途呢谈了好久的恋爱，但是他一直不肯带我来见你们，所以我就只好自己找过来了。啊？对，是我。我觉得，他觉得你们可能不太喜欢我。谁说的？哎，于途，你怎么胡说八道的？哎，晶晶啊，我们怎么可能不喜欢你呢？我真的没说过这个话，他都没跟我提过。提都没跟你们提过我呀？不是，他暗示过我，是我没理解，我肯定是说了什么话让他误会了，对吧？误会了。哎呦，晶晶啊，我特别喜欢你，哎，你演的电视剧啊，我一集都不落的。哎呦，我知道你们是高中同学嘛，就是没想到你们两个，哎，别站在这聊了，赶紧进屋啊，进屋聊。哎呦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喂，哎，你们到了是吧？啊，对，就前面那个路口一拐就是了啊，对，啊，好，一会儿见啊。妈，我们在这儿不想太多人知道。今年还没吃早饭，我带他吃早饭去。哎，好，阿姨新年快乐！多吃点啊！哎呦，阿姨替你们保密。真的好好吃啊！于途啊，妈，你姨婆们他们下午还要在家里玩，要不晚上我们请晶晶。哎，你跟妈妈说啊，这乔晶晶真的是你女朋友啊？妈，你不是已经看到了吗？我就是想再确定一下嘛。哎，你看看他什么时候到咱们家来方便？你问问他明天中午行不行？我们请他吃个饭。是这样，妈，他今天下午要赶回上海，然后明天一大早呢赶回去拍戏。要不这样吧，等下次放假回来的。哎呦，这样啊，这么不巧啊，这都怪你！你说你谈个女朋友也不跟我们说啊，还在人家面前胡说八道的，败坏我跟你爸的形象。我跟你爸是那种人吗？我还没告诉你爸呢，你等着他回来收拾你吧。妈，我错了，我知道了。哎，但是你一定要告诉他啊，那之前都是你自己胡思乱想的，跟我们可没关系啊。我们呐，欢迎他随时来家里玩啊，我们全家都喜欢他，特别喜欢啊。妈，他已经知道了。行，儿子，你们好好玩啊。妈，挂了。好。我觉得我爸妈会不喜欢你。哎呀，这样你妈妈就不会对我有意见了呀？谁让你之前给我营造了负面形象？不错，是个好主意。是吧？我反应快不快？快。我要向你学习。这可都是我参加了多年的综艺采访锻炼出来的情商哦。我们接下来去哪溜达呀？胡夫吧，今天我才逛了一半。我们要坐船啊！你来开啊？你会开吗？你真的会开吗？会。来，把救生衣穿上。
有点不太相信你。不相信也不行，你已经上了我的船了。你也快穿上吧。来，准备好出发了吗？怎么不开了？开不动了，加个油。那个继续，那个甜蜜，深刻一颗心放在你这里。天许某个天恋某个每个有你的时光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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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你世界，在你身边，加满了，再拥抱拥紧一点多一点。出发。孤单中间环绕你的视野，有我陪你每一天。啦啦啦啦啦 My heart is yours, baby, heart is yours. Forever with me. My heart is yours, baby, heart is yours. Loving you. 下午还是按照之前的方法，说我是你高中同学来接你，是吧？对啊，等我演好了，我来通知你。好，我等你通知。那我走了。走走。多吃点嘛。好，多吃点。爸妈，我吃完这饭就得回上海了哟。着什么急呀？哎，也好，这冬天啊，天黑的早，外面又下着雪，早回啊，早安全。你司机什么时候到啊？我司机他来不了了，我自己开车回去。什么？绝对不行！这有什么不行的呀？我虽然不常开车，但我技术还不错呀。我今天不是还去找佩佩去玩了吗？我还没说你呢，你倒还自己敢提。你说你这一年你就开几次车呀？再说那市区地面没有积雪啊，你开长途那就说不准什么样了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哎呀，你那个司机也是啊，怎么到现在来不了了呢？他机票被取消了，临时买不到票。你这样吧，让他表弟送他，不行我送你，反正你是自己不能开车走。哎呀，不用这么麻烦了，我可以自己开车回去的。不行就是不行，这件事情没得商量。就是。不用担心，
了，也不用麻烦我表弟了。我正好有个同学，他在群里说他今天要回上海，而且他还是个老司机。真的啊？嗯。来了，说这大冷天的，啊，来了。阿姨，下午好。啊，下午好。啊，你是晶晶的同学吧？快点，快进来，喝杯水。他呀，马上就好了。啊，妈，不用喝水了，快，我们就直接走了，赶紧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大懂事儿啊？你这么大冷的天，喝杯热水再走。就是不怕耽误这一时半刻的，快屋里坐会儿。哎，对，叔叔阿姨，没关系的，以后应该还有很多的机会。赶紧走吧。其实我是晶晶的男朋友，我们谈了很久的恋爱，但他一直不肯带我来见你们，还让我说只是老同学。怎么回事啊？他就在上海上班呀，航天研究所，就是探测火星啊、月球啊这样。哎，我没有想瞒你们，我就是想晚几天说。不是，我真的才谈，我昨天才谈，我没有骗你，我没有不负责任。啊，妈，你信我，我妈说我对感情不负责任。真巧，我妈也这么说的。我妈说我不照顾别人的感受。真巧，我妈也是这么说的。我爸还插嘴让我对你好点儿。那倒没有，我爸没资格在我妈面前发表意见。你说我们这样彼此诋毁对方的名誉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我确定是悄悄牵你先动的手。啊，于老师，你真的好难欺负哦。都是跟我女朋友学的。你女朋友很无辜啊，明明就是你天生心眼多。帮我看一下，是不是我妈没教育够，微信又来了？这么惨烈啊？不是你妈妈，是一个叫翟亮的人给你发来了微信语音。他呀，是郝荒。你看一下他发什么了？好慌啊，怪不得觉得名字这么熟悉。于途啊，我回家过年果然被压着相亲了。哎，但是对方这妹子还挺适合演员的，而且也在深圳工作。1个月我要追上她，比你早脱单。他说话的风格真的和游戏里差不多，我帮你回答。祝他成功。哎，你别吓唬他。我怎么吓他？他说他祝你成功，但是他比你早脱单喽。他怎么不回了？大概核心处理器烧掉了吧？这有点脆弱呀。棉花，你好，好花。你真的是乔晶晶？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你现在跟于途在一起？他开车呢，不方便跟你说话。
我先冷静冷静。哎，我这手机刚才掉茶杯里了，如果一会儿突然间要是掉线了，你别觉得奇怪啊，我刚捞出来把它擦干。我现在是冒着手机被烧掉的风险在跟你对话的。那你要不要先关机亮一下呀？哎，别，咱们抓紧时间。你把摄像头对着他，我看他现在是不是一脸春心荡漾？好像没什么变化。有，你没跟他同居过，他现在这副表情就是台风级的春风得意。台风级？哦，那他有点面瘫。哎，行，不看他，走。你们俩真是高中同学啊？你别奇怪我那么惊讶啊，实在是于途平时那表现，就是他平时怎么样啊？平时在大街上看见你的广告牌，脸都不带抬一下的。哦，真的？真的。还有之前有阵子那个游戏不是做活动吗？你不是游戏代言人送玩家铭文吗？那广告窗口多漂亮啊，我都得多看几眼。但他呢，从来都是点完铭文之后直接关页面，表情一点变化都没有。那手速可快了，我就坐旁边看着呢。翟亮，还有之前他帮你去修那个净化器，回来之后我问他那姑娘长得怎么样啊？他说大街上随处可见。这话让我记忆特别深刻。你别听他胡说。我的意思是，大街上到处都是你的广告，所以随处可见了。恰好证明了，我每次路过你广告的时候我都看了，不然我怎么知道大街上随处可见呢？是吧？你要不要脸？要不要脸？你一边去。现在活着比较重要。你看骚不骚？骚不骚？你这反应和求生欲，打那么多年光棍还真是浪费了。哎，苗花，你别看他，你看我，我现在是冒着手机被烧毁的风险在跟你视频对话。你们为什么等我离开上海之后再谈呢？我想去现场看个热闹都不行啊。你问他呀？啊，不对，我是那么好追的吗？也是啊，我走之前于途有一阵子也是消沉的很，看来你把他折腾不轻啊。怎么个消沉法？你手机什么型号的，翟亮？干嘛你要换手机啊？你要是再聊几分钟还没短路，我就考虑。哎，行，我给你面子啊。棉花，我还是这么叫你吧，你加我微信，我给你详细爆料。好，我一会儿拿他的微信把我的名片推给你。现在这微信用的都这么随便了，于途，你还有没有点底线呢？棉花，你加我啊，你加我，咱俩回头聊。好。我左看右看手机还是一点问题没有啊！来，咱们再打个游戏试试。好啊。你敢和他玩游戏？他应该有一阵子没玩了吧？本来只有5分技术，现在只剩下2分了。你要不要脸？你是不是记仇呀？干嘛这么诋毁人家？记什么仇啊？他有坑到过我吗？那不一定哦，他说的话我可是会记得的。不屑一顾于先生，随处可见乔晶晶。好玩。我还没到呢，你先别开团啊！别怂上啊！我大到了他们3个。哎，你等等我啊，他太早了。
怎么到1楼来了？你忘记我家在几层了？什么？于途，你去棉花家了？爸。是不是换人了？你们这一路上打的什么呀？简直侮辱我的耳朵！听我指挥，你去带上路线啊！哇！你说的对，郝荒只有5分的水平，还是你最厉害。一会儿上台吧。我去拿个东西。虽然我家邮箱密码跟大门的密码是一样的，但是你是不是按的也太顺了一点？下次我注意卡顿一下。已经来不及了。你的信件为什么会在我家邮箱里啊？少玩游戏，多吃淀粉。什么意思？大脑思考需要糖分。这是你寄给我的信。我想起来了，你在第9封信里说有一封信可能年前收不到，关于玉兔号的。晶晶，你猜我写这封信时在想什么？什么？这封信写的有点深奥，我那时边写边想，等你收到这封信时，我是不是已经可以读给你听，帮你答疑解惑了？要听吗？晶晶，写这封信的时候，玉兔号的模型就摆在我面前。如果有一天你来我家看到，你一定会非常喜欢它。模型很小，真正的玉兔号其实也不大。是欠你的问候，试着拼凑我想念的缘由，是某个记忆里你的眼眸。今天能否看一这满天星辰都证明，我想找回是你。那首在梦的起点为我刻下的记忆，是你的勇气让我想要珍惜。你都把我念困了，那就早点睡，明天还要赶飞机。你不用收拾箱子了。我早上已经让小周收拾好了，下午不用过来。你快走吧，一会儿地铁没了。今晚我住在这儿。睡沙发。晶晶，以后我会很主动。可是我对主动不太有经验，如果过分了，记得提醒我。比如，今晚我想留宿，过分吗？明天早上你8点的飞机，我要送你去机场，难道要我4点从家里赶过来？你明天要送我呀？你对男朋友的要求这么低啊？休假也不用送女朋友去机场？
不过分，不过分的。你这样我很喜欢。晶晶，你这么早？于老师，小朱，早上好。早上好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这么早就来了？啊，我昨晚住在这儿，晶晶刚起来，我去叫她。进来吧。住在这儿，刚起来。好，晶晶，小朱来了。我马上好了。早饭吃了吗？我叫了一些早餐。吃了。我也带了早餐。都买了什么呀？但是小猪你来啦。玉米。哎呀，水煮蛋。豆浆。我想吃点带味道的东西。有油条，还有你看啊，还有饭团。没错，我体重超标了啊！我也带了。好甜，会胖的。啊，下单的应该是无糖的。啊，这杯不甜，你拿的可能是套餐里的。刚喝了带点味道了，现在喝这种没有味道的豆浆，心里有点苦。介意我喝掉一条吗？试试。甜了吗？甜了。那个，我打扰一下，我有个问题，我以后是不是不方便直接进来了？得先敲门，然后再按门铃，再等人来开门。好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不用回答我了，我已经是个成熟懂事的助理了。小朱，你们到哪儿了？到机场了，进停车场了，马上就到了。啊，我就在那个 B2的电梯间啊，你让王师傅别开错了。今天的师傅不姓王。什么意思啊？哎，我看见你了，林姐，在这儿。林姐，春节快乐！于老师，怎么是你啊？你现在的样子和我早上开门看见于老师的样子差不多。早上开门？好的，我马上准备公关预案。于老师，从现在开始，请你把口罩戴上，以后这个就是你的出行必备。那你一会儿还有回宜兴吗？对呀，今年春节我可以休息到大年初7。我回去再让我妈批判几天吧。
那我先进去了。这部电影拍到什么时候？电影会很快，大概5月初。中间会回来吗？剧组不太好请假，中间是有一个品牌方的活动，但是地点还没定，我不一定在上海。所以，我们可能2个多月不能见面。差不多吧。怎么啦？我发现，我之前想太多了。我觉得我出差太多，工作太忙，没时间照顾好你。但事实上，你出差的时间比我还多。谁耽误谁的青春？值吗？随便耽误吧，我没意见了。真是没眼看，大庭广众之下，你就不怕被别人拍吗？你给我老实交代，你们是从什么时候好上的？不会是回去的这2、3天吧？是不是早就在一起了？哎呀，我就说你呀，你能不能不要因为别人这么大的惊喜啊？我是需要有时间来准备的。你现在跟我详细的交代清楚，我好做功课啊。晶晶，我刚才说了那么多话都白说了是吧？我在想更大的事，现在还有什么大事比这件事情更大？谈恋爱呀，异地恋可是很辛苦的，我要想想我该怎么办。初次见面，猜猜我是谁？初次见面，你是？我是你的手机女朋友呀 ，AI 晶晶。你自己做的？你居然会做早饭？只会早饭。你今天开始上班啦？今天我们也正式开始拍摄啦。今天才开始？
前2天唯独定妆什么的，今天正式拍，我有点紧张。你现在拍戏还会紧张？李导没合作过，你怎么起这么早？你们单位上班几点？9点，不过我一般7点到。你睡得晚，起得早，不会睡眠不足吗？我晚上睡4、5个小时够了。讨厌。所以你以前成绩那么好，是不是都在我们正常人睡觉的时候偷偷学习啊？以后你可以近距离观察一下，顺便你是 AI， 我们正常人的说法不合适。发臭。本 AI 自闭了。又来这么早？老老来整理一下资料。上午我在会议室，手机不在身边。好的，那我后台待机，等你发微信才能被激活。来，请你喝酸奶，有原味的和白桃燕麦的，自己选一个。行了。你这食堂天天吃还拍照？激活一下我的 AI 小程序。什么小程序得这么激活？线上恋爱类的。这么丰富，好吃吗？AI 姑娘啊，有意思啊！微信还能这么玩？是微信机器人吗？这么智能？差不多。味道很不错。你们单位食堂啊？嗯，我们院里有5个食堂，和大学差不多。下次带我去吃，我好久没吃食堂了。不对，你保密单位是不是进不去啊？可以啊，不过门口要压身份证，你不介意？介意什么？我证件照美若天仙。那就好。其实我的也不错。原来于老师这么自恋的吗？这才哪到哪儿啊！他如果真的自恋起来 ，carry 全场。那你也不用这么骄傲吧？你那边拍摄挺顺利的，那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哦，哎，这星光活动时间地点都定在哪儿了呀？怎么今年到现在都没动静呢？这么晚？主办方内部还有一些意见分歧，但是你放心啊，我已经表达了，希望是在上海。我替于老师谢谢你。用不着，他又不肯欠我。你还不死心啊？我现在觉得，就你们家于老师，就算是混娱乐圈，也出不了头。为什么呀？于老师这么帅又这么聪明，但是他是透明体质，自带隐身特效，你没发现吗？啥？之前他天天去你家，1个多月的时间，没有人拍到啊。当然了，你们在一起的时候不经常出门，这个呢也说得过去。可是你们在机场，在老家已经那么明目张胆了，还是没有人爆料，这不是透明体质是什么？林姐说你是透明体质。透明？我确定光线不能穿透我。好冷哦。
所以我怎么透明了？就是很奇怪啊，之前你进进出出我家1个月都没人拍到，老家 KTV 也是那么多人，居然都没人爆料。后面这个，我倒是知道为什么。佩佩把在场的人拉了个群，给每个人都发了红包。真的？他都没跟我说啊！啊，我去把钱还他。啊，好感动。我给过了，一开始他不想要，说你送了他很多衣服，不过很快想通了，觉得不能便宜我，还问我要了他的封口费。就说他那天为什么奇奇怪怪说他挣了500块。他说以后当成礼金还给我们，我觉得很合理。弄了多少红包呀？差不多半个月工资。这么多啊？那还不如爆料算了，多亏啊！那以后从聘礼里扣。我背剧本了，拜拜。好的男朋友是不会打扰女朋友工作的。好的男朋友暂时不提礼金的事儿了，行吗？那你乖乖的别出声，我背剧本了。嗯。你在干什么呀？写信。嗯？于小强，今年17岁，上海市某中学高一学生。由于请帮他补数学课的同学吃香酥鸡，意外中奖，获得暑期飞往火星旅行的船票1张。这什么啊？答应你的火星移民，你忘记了？为什么还有一个主角啊？于小乔？书籍太枯燥，假设有个主角，用他的视角描述我，你可能会觉得有趣点。太辛苦你了，你把我们俩的姓拼一拼，这个名字取的也太随意了吧？随意吗？火星移民还很遥远，所以主角应该是我们的后代，有叫这个名字的可能性。好，那你好好写信吧，我背剧本了。一会儿要聘礼，一会儿又是后代。哎，道理我都懂啊，但为什么他还要人补数学啊？他没有遗传到你的基因吗？这个要问下乔老师。允许我的基因影响你的基因吗？